帮你说小帽打呼很大声。好啊，我可不可以？我可不可以 ？OK 吗？我打呼很大声，会磨牙。新美女打呼也很好听的，好不好？那你呼一下，会我要靠被我男朋友睡觉打呼的声音，人家打人。前男友会打呼，他怎么打呼？就是要学吗？对，真的假的？对，谢谢。大家会不会破坏我女生的形象？不会，真的吗？真的。这样子，他就一直搞啊，像猪叫吧，是。我爸爸打呼超大声的，你在大声什么啦？超像田里的蟾蜍一样这么大声，每次都吵到我睡不着。打呼都可以吵醒人吧？我要靠北我同梯的弟兄，你可以不要在3分钟内就打呼吗？搞得我们大家都没办法睡，真的很想 K 你。睡觉的时候，我感觉快被噎死了。我自己打呼就很大声。会打呼的朋友，我爸也打呼啊，他很夸张，你打呼到那个地板都会有那个抖的感觉。他有时候吸很用力的时候，然后就会感觉我有时候就这样一下，就是。我相信我睡觉绝对不会打呼，因为我是气质美女。